我们来看2007年的 PMR 的考题，它是一个 prism，OK，然后 one of the surface of the net is drawn on the square feet with side of 这一个，在 answer space 这一边，它中间这个它已经画给你了，然后3乘2是67，3乘7，OK。在这一边呢，prism 呢，就是说它其实是这一面是一个那一个三角形，然后同样的重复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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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到最后一面，所以它的第一面跟最后面都是这样的一个三角形。So 在这一边的时候呢，我们要画这一个的那一个 net 呢，它的展开图的话呢。我们要讲话，我们需要做的事情是，OK，如果这一题给我自己画的话呢，我不要看他给的答案，我下面这一面，OK，就是它的底部的这一面，这一个是它底部的这一面，是它底部的这一面，OK，这一边是三乘 t，是它底部的这一面，OK，底部的这一面是三乘 t。然后接着呢，我们的斜的这一面是五乘七，所以这一边我这一个是五乘七，这个是五乘七，是我斜的这一面，这一个是我斜的那一面。然后我的四乘七的这个长方形是站着的那一面，OK，我的四乘七是我站着的这一面。OK，所以这一边是四乘七，然后这一边的这一个，它就有这一个三角形，你就懂这边三，这边四对这一个四，OK，然后这边五对这个五，所以它这一边的话呢，你是这一边是四，然后你的这一个三四五的这一个呢，我就让它。我贴这样，哎呀，不是，我就三四五的这一个，我让它会这样，哎呀，三四五的这一个，我让它 free vertically 放在这一边，所以它这一个是三四这边五，我知道这个是五啊，但是我们在下面的斜格是画不出来的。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这一个跟下面的这一个是一样的咯，这边一二三四五五格七，这边四格七，三四五三四五，OK，所以我们的答案会变成下面的这一个，这样。